始。我是 Music， 这个家里唯一的一只纯种美国布偶猫。俗话说得好，一分价钱一分货。作为唯一花大钱买回来的猫，我的配套服务有很多，大概可以满足所有铲屎官对猫咪的终极幻想。服衣美貌。虽然我拥有很多猫妹妹以前的蓝眼睛、粉肉垫、盘旋的发量柔顺又可观，但大概是我最不值得一提的服务项目了。服儿随便撸，无论何时何地，只要你想，我都可以提供个性随撸服务，包括你撸得开心、撸得顺心。噔噔，怎么感觉有点奇怪？服3 cosplay。和大部分家猫不一样，穿衣服对我而言从来不是什么难事，只要我努力一下，喵界的 fashion icon 就是我喽。服饰遛猫。和大部分家猫不一样，遛弯是我最喜欢干的事了。哇，这新鲜的空气，这自然的微风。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。服務真話。和大部分顽固不化的家猫不一样，作为一只成熟的猫咪，我从不抗拒铲屎的给我提供各项美容美体服务。小猫咪才会为这件事情烦恼吧？服6撒娇。倒蹭、奶声、假摔、色诱都是我的强项。等等，撒娇这事好像所有猫都会吧？那就去挑那条吧。即便如此，像我这样完美的猫，全宇宙大概找不出第二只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先介绍到这吧，是时候补个美人觉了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还不点赞吗？